乐翻天。机器里等着别个人击拳，指着甜甜圈，转着呼啦圈，瞧着黑眼圈，顺便关注一下娱乐圈，让身心忘了疲倦。他们说是美丽的誓言，笨拙的留言，一时的谎言，妄想的甘愿。喜怒哀乐算你不拉线，谁不是感慨万千？娱乐翻天，一起围观娱乐世界，娱乐翻天，因为一切才是重点，娱乐翻天。李宇春新春大拜年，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当中，这个事事顺利，大吉大利。2012十大娱乐风格人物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宇春，我是2012年度10大娱乐风格人物。李宇春新歌歌名有玄机。你这么年轻，为什么要写再疯狂我们就老了？新专辑疯狂创作有帮手。他在疯狂的这条路上是我的前辈。2012巡演到底有多疯狂？面那一段的时候，还挂着威亚，就是已经到了疯狂的一个状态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玻璃鱼趣独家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，我是小鱼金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古晓。是的，由我们东南卫视和粉丝网联合主办的2012十大娱乐风格人物已经出炉了。那在前几天我们已经看到了很多这样的人物，那今天我们会出现的是哪一位呢？他就是再不疯狂我们就老了。哇，开玩笑！而写的多好，真的，我带你去疯狂。我跟你讲，再不疯狂真的老了。我知道你最近是正式当上姑姑了，但是为什么会唱出这样的心声？感觉你真的老了一样啊。不是，我特别喜欢这个词，真的是再不疯狂我们就老了。其实每个人的青春的时间真的是很短暂的，你会发现说你每一刻都要抓住，不抓住的话，你的小尾巴，青春小尾巴就啪走掉了。但是你别搞错，今天的主角不是你啊，不是我，今天的主角是这首歌的原创者，那就是李宇春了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走进李宇春的疯狂世界吧。完了之后，欢迎回到玻璃鱼趣独家冠名播出的娱乐乐翻天，我是小鱼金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古晓。讲那个李宇春的采访，这次虽然不是我去的，但是有没有感觉到很遗憾？我会觉得遗憾还好，因为之前不是有见过他，在他就是刚出道没多久的时候采访他。哎，那就说说当时你们聊的话题是什么呢？我聊的话题哦，其实聊很多啊，关于他工作，关于他生活，关于他喜欢吃的，而且还有聊得很感情。是吗？我说每个女生就是问他想要最浪漫的求婚的地方，我说很多人就希望什么在那让我想想，他的回答应该是一定要在玉米地里面，对不对？好有创意，但是他好像说一切随缘啦，就是碰到那个对的人，好像就是任何地方其实都是可以的。不过你说到的是以前几年前李宇春的感情观，不知道现在经过那么多年之后，经过这个疯狂世界之后，李宇春又会有什么转变呢？我们一起来听一听李宇春的最新感情。欢迎来到玻璃鱼趣娱乐显微镜环节，在这个环节当中，只要您答对问题，就有机会拿到大奖了。那昨天我们问题的正确答案呢，就是安全感了。恭喜一下的微博网友获得玻璃鱼趣所提供大礼包一份，还有呢就是王心凌亲笔签名的 CD 章了。好的，马上来看看我们今天的问题，就是请问2个依偎在一起的演员是谁呢？如果知道正确答案的话，请赶快给我们留言。除了有玻璃鱼趣提供的大礼包一份之外，另外还有我手上5月天亲笔签名的 CD 送给大家喽。是的，今天节目就是这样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继续相会在娱乐乐翻天。还要提醒大家一声，明天的10大娱乐风格人物就是贾乃亮喽，拜拜。